We go to look 海信，海信是 made in China。走。Hello， 大家好，我河马。Hello， 大家好，叫海波。Hello， 大家好，叫小手。把你手拿过来吧。哦，看看吧。What's wrong？ Me wash clothes。洗衣服，把手全给弄破了。洗衣服。所以说，看他那个手啊，挺严重的。所以说我决定今天咱们做件大事儿，咱们这个去买个洗衣机。Buy washing machine. Really? Why no really? 谢谢 boss. Me every day wash. I think if wash machine is good. No again like. 对，因为平常我的衣服也是笑帮我去洗。谢谢老板。不客气。掰洗衣机，洗衣机。待会儿了。他根本不知道洗衣机是啥。走吧，开门吧。走吧。We go to where buy 那个 Milmani City or Shoppers? Milmani City Shoppers. Yeah, too much big money. Yeah, too much big money. Maybe we go Kariako. Kariako. That place too much more people and too much Alibaba. Yeah, we only go and come back. Too much hurry. No, faster. No need. Go. 那就赶紧去，赶紧回来。Quickly go, quickly back. And me need to change shoes. Kariako can't go with these shoes. Too much people. Okay, quickly change. Quickly change. 今天这太阳依然是这么的暖和呀，继续咱们扛着太阳出门吧，走，赶紧走，开门吧。我所在的这个城市呢是坦桑尼亚的达雷斯萨拉姆，简称是达市，是他们这个国家呢，经济发展最好、人口最多的一个城市，但是它不是他们的首都，首都是另外一个这个城市。大家可以看啊，他们这个马路上行车是非常多的，就可以看出来他们这个经济还是非常不错的。咱们现在已经到这个市场了，看人山人海，这刚下午3点多啊。给。海豹说帮我拿着包，他们这块人太多了，可能会有这个就是拿你东西的人啊。笑着出来换双鞋，笑，change shoes。Wash machine in where? Go. 你看他们这市场人多呀！看这个化妆品啊、日用品啊，然后有衣服啥的。他们这个好多衣服都是咱们中国过来这种二手的衣服，都不是新的，价格就是相对比较便宜一些。当地人就是说，更多的都会买一些二手的一些衣服。哎呀，走不动了。Your phone take a good. Your phone put in my bag. 海豹把手机放好了。刚才那时候我看他揣了半天，把那手机放好点，他也怕自己的新手机丢了。今天是星期四，他们这边的话就是一般的话6日，星期六、星期日的话都是歇假，所以说很多店铺都关门，很多人都不工作。只有在周一到周五的时候，人是最多的时候，门店开着最全的时候。咱们现在到了这个卖这个洗衣机的地儿，家电里边还有冰箱，这个一个三星，一个海信。This is together. Inside all have. We go to look 海信，海信是 made in China。走，看一眼它这个店里东西还挺全啊，咱看一下洗衣机价格。64万1，1900多 ，That's how much？ 这行啊，52万6，1500-1600块钱吧。其实这洗衣机的话，我觉得在咱们国内的话，可能现在家里都没有用了，而且应该很便宜。这个多少钱？146万。啊，然后看这边是空调啊，一个空调咱看一看。94万5千，就相当于是3000块钱吧，3000人民币一个空调。这个更多，121万，3600。这空调我估计在咱们国内应该1000多块就可以下来。然后这边是这个 Boss，VV Boss， 啊，这是老板。You name 妮妮 ？Mambo。然后告诉我说这个是 how many？ 18 kg。这是156万，4500。
This one 16 kg. 16 16 kg. 16，完了148万，4000，也是将近5000来块钱吧。啊，这个小 Disky Dog And this one is 13 kg. 13 13，然后这是121万，121万3600。又 open look， 啊，还是挺大的哈。笑笑，which one？ This Thai gorilla. 啊？ Thai gorilla. 太贵了，we buy which one？ Come. Which one？ 笑笑不让我买那个，其实我看那个还可以啊，但是3600确实挺贵的，但是看着最起码好一些。这个全都是那种半自动的，那个是全自动的。You want which one? This one. This small. This how many? This how many kg? 6 kg. 6 6公斤 This one. 啊，6公斤。Only me and Hebo. I think no need too much big. I think that good. Yeah, good, but for too many people in home and really not too much big. I think that that good. The look is good. It's all. 那是全自动，no sim 的。Because me, you and That's me, you and Hebo, not too much more big. Too much big. 完犊子了。那 OK，listen you OK， 没法跟笑话啥，一出来我又想买贵的东西，他绝对不让我买。那又不掏吗？ OK 了。那个50多万，52、6万的，你去泡。好的。笑笑现在正在讲价呢，跟着老板。这6公斤的确实其实也够用了，因为咱们就是笑笑衣服有一些，我衣服有一些，海豹其实没有2件衣服。就主要我就看笑那个手破的挺心疼的，咱就买一个吧。Me cat, give me 450. 450，OK。啊，它是52.6万标价，谈到45万，45万就等于是1350吧。那 OK，we pay money。啊，Asante， Rafiki。Take money 给我 ，inside 还有 money 啊？你背着包呢，你给钱吧，给我 money 啊！咱交点钱，让他开下票。OK 了，这是条放这里。哎呦，但是 no me。咱们是这个，那个给摔了。This paper，go， 走。这是找的大哥帮咱去搬这个洗衣机的，这是整了半天啊，给就吃上了。行了 ，OK 了。Okay, we go home first. Why fast? Me want try wash clothes. You. Go back. You want to wash? 行，go，走，回家试试。你干啥去啊？You do what？ 跑那么快干啥呀？你这还没拆开呢，你挺着急。你去吧。这着急，拿我衣服要试一试。我确实有好多衣服还没洗呢。这可行啊。This no OK。Can't OK. How to do? 这不行，它这个管儿，哎，这插不上，咱得找个粗点的管儿。你别，那水都出来了。明天吧，开收吧。明天吧，开收 find the people 这个 buy something put， 就是那海豹 ask 西克梦。OK。啊，你今天先别弄了，这洗不了了，下午把我衣服都给我拿出来了。Clothes all take。这捣鼓半天不行，那管儿插不上，然后明天咱那个让那个园丁看一看，能不能找个人过来弄一下子。find one people 啊。然后明天洗吧，行不行？好吧，家人们，咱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拜拜，一定要支持国产，拜拜。